今天我们用4个电子元件制作一个断线警报器，需要准备的电子元件有 2P4N 单向经闸管、12伏有源蜂鸣器、100K 电阻、4.7K 电阻各一支。当系导线断线时，控制机这一点的电压由低变高，经闸管导通，蜂鸣器发出声音。12伏电源正极接蜂鸣器正极，负极接 K 极，